它倒出来会是什么颜色啊？等一下，你知道我刚刚在想，我刚刚想说它倒出来会是什么颜色？我刚刚想的是黄色，或者是像你看一下左下角那个金黄色太酱的那个感觉，我或者是有点接近橘色，结果它出现的颜色是绿色。哎呦，我也一样。哇，好险！我里面还没放任何东西，直接戳到红色的按钮，吓死！干牛，干牛子，盐35克。哦，我们的盐罐也快，竟然两，当初多买一罐也快需要买到第三罐了。突然看到这番茄酱，就想到昨天啊，是昨天的新闻吗？那个环保人士因为抗议的关系，拿了一瓶番茄汤，跑去在梵谷的向日葵上泼洒。我真的觉得是神经病哎、欸！我真的觉得，就算他们今天是为了环保议题，可是他做的行为。这样就是不对，而且他还在那边辩解说，到底是艺术做重要还是人命重要？我觉得这根本你不能两个去扯在一起啊。那你这样，这感觉就像是我不知道你们有看过有一款那个火车的游戏，它有一款那个有一款桌游，就是让你去选择说，你这台列车要往下开，然后这一上左边的路径是你的爸爸，右边的路径。是你的女朋友，他们之中一定得死一个人，你要选谁？我觉得这跟这个一样的东西啊！今天根本没必要到这个存在，你根本你环保的议题，你可以去再做环保上的努力。你今天没有被别人看到，那你就表示你需要更多努力，而不是为了被看到去破坏历史艺术这个行为。我觉得这是超级糟糕。然后因为毕竟这种历史艺术都是世界文明的东西，所以只要有这个状况，就有人泼洒这些东西，状况都会上新闻。所以现在反而越来越多人去做这件事情了。从最早，蒙娜丽莎的微笑好像被攻击过3次吧，然后再来是最后的晚餐也有被攻击过，然后都是一些，反正都是一些很扯的东西，就是美术馆常就是有人。为了他的一些诉求议题而跑去破坏，然后让新闻去报道，然后新闻才会跟他说啊，为什么这人要做这件事？因为他觉得他不满什么什么东西，而觉得很夸张。我觉得那已经不是浪费食物的问题，而是他的想法本身跟出发，他的想法出发点本身就不对了。然后他破坏了那些东西来说。反正他，我觉得你知道，因为其实你知道他讲那句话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非常的自我中心，就是说啊，到底是艺术品重要还是画重要？这感觉很像那个女朋友对着男朋友说，到底是你的电玩重要还是我重要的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一种你怎么可以拿那种东西去相比呢？当然是电玩比较重，当然是，就是我觉得你的出发点本身就不对了，就很怪。然后来新做这个大蒜牧场酱。好酷哦，但是感觉涂在披萨上好酸奶哦。哈 ,618 就可以了，那当然省一点了。哎呀，我都忘记要放下去是那个声音了。石螺是这个吗？30塞进去。欧芹这个塞进去。黑胡椒啊，我先把上面弄好。上面蛋黄酱就美乃滋嘛，感觉它就不是700毫升，它是什么？为什么你是玻璃的声音？这看起来超像塑胶的东西，给我闪出玻璃的声音是为什么？所以它是会打破了吗？好想打破看看啊！哎，又是这样倒了。哇，才500毫克一下都倒光，所以我要看看它可以砸破吗？不会砸破。但是放下去是玻璃的声音，是我砸的方式不对吗？真的耶，它不会破，所以它应该是塑胶，但是它放下去的音效是玻璃。好久、哦，
他不能请他没有全倒进去的选项吗？酸奶也不是这种样子吧？酸奶是一狗一狗狗狗很大一坨的吧？哎，对我手可以其实离开，耶，好了，我不要按到红色的 ，sauce。我看看下一个，我们的泰式酱汁，这感觉很酷哎。好，泰式酱汁，楼下要拿的东西没有，全部是这里现场买的花生酱。我刚刚是不是撒出去一点点了？欸，不是的，一公升哎，它这个毫克速度也太慢了吧？所以它一瓶只有300，所以我们要先倒完三瓶。好久啊！泰式酱汁会放这么多花生酱吗？泰式酱汁为什么要放到这么多花生酱？酱油？哈？好了，酱油我总觉得比加一公升的花生酱合理一点。可是我觉得在国外看到酱油好神奇哦，它真的是酱油吗？它外表看起来好不酱油，橄榄油100毫克。刚刚那个橄榄油它转圈转的，我好害怕。这是橄榄油没错，不，好像歪掉了。蜂蜜175，蜂蜜液体吗？这里有了，哇，有小雨在上面，500。它倒出来会是什么颜色？等一下，你知道我刚刚是在想，我刚刚想说它倒出来会是什么颜色？我刚想的是黄色，或者是像你看一下左下角那个金黄色泰酱的那个感觉，或者是有点接近橘色，结果它出现的颜色是绿色，这跟我想的不太一样。为什么蜂蜜是绿的？我没看错吧？它刚刚是绿色的，我看一下，我再看一下。为什么你是绿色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的蜂蜜是绿的？好恶心哦！为什么是绿的？就是虽然说蜂蜜是蜜蜂的呕吐物，但是就算它是呕吐物，也不该是这个颜色。我觉得它的绿色，我觉得这游戏大概真的很有想法。它为了表示说，因为是呕吐物，所以必须是绿色的。好了，我所有的酱汁、面团也好了。还有什么东西啊？我来看看，我这里可以点些什么啊？哎，Burger嘞，这一格不能放哎。你看其他格都可以，唯独这一格不能放，为什么？茄子，真的会有人叫茄子吗？茄子披萨，这里看起来好健康哦，真好。以我来说，我觉得这个是有机会出现在披萨，但以国外的标准来说，到底会不会出现，我还真的不知道。这茄子切起来看起来变得好不好吃哦？好少，为什么？为什么 ？Hello， 我们现在。这两个彩椒，一个是红色的彩椒，一个是绿色的青椒，它们照理说是近亲，大小也是一样的，一个250克，一个250克，一个切出来看起来快满了，一个只有切出来的底，而且还空空的，请问发生什么事情啊？那接下来来开始下注，请问你们觉得黄色黄椒切出来会满到哪里去呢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刚刚想说它应该跟彩椒是相同，结果它是跟青椒一样。有个好，我觉得这款游戏有个很休闲的好处是，至少你，啊！我的蜂蜜！啊！它破的也太完整了吧！我真的需要升级金刚瓶子。可是升级金刚瓶子以后，有没有就再也看不到笑点？可是我的钱，这破的也太艺术了吧！381哦，这次比较赚比较多一点哦，而且我这次做好多哦，我刚好做这么多，我做了10个披萨哎，哇哦 ！OK， 我们要继续，喂，我要叫两个，
那我按到两个吧，它只有叮一下而已。啊，芥蓝香肠，好酷哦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芥蓝香肠，小尺寸的那不勒斯，这感觉是一般，也是小尺寸的那不勒斯，小尺寸的那不勒。这游戏太久没出现了，音乐很恐怖。我记得好像有小尺寸的被压在最下面，完蛋了。菠菜，而且它不用做任何动作，哎。啊！你认真，我这样就好了。什么意思？可以，好酷哦！What？ 啊，我的菠菜嘞！我的菠菜嘞，它刚刚还在的。哎，不是。你知道他喷掉菠菜就算了，材料盒也很贵哎、欸。啊，我的，他穿墙了。啊！哇塞，我这家不止墙壁会、地板会吃人，连墙壁跟桌子都会吃人哎、欸。哎、欸，不是哎、欸，大哥，我的材料盒，我很难过，我非常难过。为什么他不给我放？难道说我一定要拿出来他才给我放？你也太机车，你真的很机车。啊，我们千辛万苦的两倍价钱的菠菜，辣椒，这是红辣椒。等一下，这是陷阱题哦。我记得我们辣椒有两种，它应该是另外一种辣椒。OK， 应该没问题了吧？是我的错觉吧？我为什么觉得这一场我一直疯狂撞到东西？我好害怕。庆祝八八节吃披萨啊！我记得我好像有拍照，融化的不够，哎、欸，烤的不够吗？春蔬披萨，我、哦、今天好像有多一些新东西哦。可是都还是那不勒斯披萨，到底为什么？你们对那不勒斯披萨到底有什么执着？我发现一件事，虽然我刚刚拿了饼干进来，但是因为这现在在营业的时间，它会计算时间，我也没空拿起来吃，气死我了。它、啊、看起来叠了好多东西在上面哦。我的披萨大小有做错吗？没有，是小尺寸的芝麻叶。我记得芝麻叶是楼下，这是记忆力大考验，无敌风火人。为什么放不上去？叠太高了是不是？它这里真的不能放哎、欸，笑死！茄子披萨出现了。它是什么面皮？又是那不勒斯，你到底多爱那不勒斯？应该有动都弄好了。然后茄子呢？啊，什么东西？小番茄不均匀，随便啦，可以吃就好了啦。哎、欸，这是素的、欸。下一个肉，大尺寸又是那不勒斯，不就还好？我昨天做了一大堆哦，太酱哎，新的酱来了。可是这个太酱，我觉得跟伤口应该感觉也是，我直接叫它伤口伤口酱汁一样。哎，不是哎，它竟然是没颜色的。等一下，我怎么知道酱？我怎么知道我上错啦？我难过，白痴哦，颜色太近了啦！哎、欸，这是大的吗？哎、欸，我突然忘记它是大还是小，中尺寸。
它看起来烤的好不好看哦？升级，这个番茄为什么看起来这么恶心？韭菜耶，好酷哦！柠檬皮，柠檬皮可以放在什么东西啊？美式香肠，我们越来越多香肠了。我把所有的香肠都打勾。我很好奇蛋会放在哪里。哎，它竟然全部都 OK 耶！好吧，你 OK 就 OK 吧。我真的耶，它 是金色，所以泰酱是哪一个？竟然是这个，因为它的示意图颜色比较没那么的深色，比较像金色。有新的东西来了！哇塞，等一下，好多新东西，我要去拿箱子。奶酪跟碎牛肉，所以这几个东西可能是直接放到箱子里的。羊奶是哪一个？这个。然后，碎牛肉，这个应该是直接放车子的。哦，真的耶！而且这个不用管它倒入的那个，好少。你看这格真的坏掉哎，这个我到现在还是不能放它。碎牛肉，先来放碎牛肉128，羊奶，这个，这个平均真的很困难，根本看不到它在哪里。哪里我还没放？泰酱加牛肉加羊奶起司，这个披萨感觉好骚哦。下一个订单，大蒜牧场酱哦，今天都是比较多新的哦，看不到啦，看不到啦，谁知道啦？我图经理的吗？看不出来啦。马扎罗拉刀切绿西哦，我们青椒准备到哦。就算放了泰酱，感觉跟一般的披萨看起来差不多，也看不太出来。哦，这应该放酱汁了，耶、yeah, ，这个是 OK 的。然后再来是，它这个是素的，它没有要肉。这个也是一粒一粒放的。我懒得转方向，你就变成一个图书钉吗？哦，多给它一片，菠菜叶，它已经有些位置快要不能放了。几片啦，每点一下就滚上去，太多材料了啦，这里放不下了啦。有了哦，这个披萨好难做，会放不下哎、欸，它会呈现红色刻满，那边就按不能按了。这不知道烤出来会长什么样子，好好奇哦。中的青酱切搓碎的切打，辉达，这个是我知道的那个辉达吗？它看起来好奇怪哦，哎咻，西西里 ，OK， 啊 ，OK， 搞定，下一个，喂，对个暗号，你最喜欢吃的东西是这个吗？我相信应该是吧，但我这边图哦，啊，那应该是没错了吧？我觉得我待会要帮他做一个全部充满洋葱的披萨。哎，怎么办？我玩了这么久后，我才发现它上面有说大概会掉几颗，我现在才看到。哎，我玩了这么久，我现在才看到。我突然想到，刚刚讲到洋葱。我们洋葱好像只出现过一个客人要，以后再也没人要洋葱哎、欸，为什么啊？洋葱放披萨明明就很好吃。又是哎，不对，纽约客大尺寸，纽约客，你要干嘛？哦不，这是我最后一个订单。
意思应该是不能再按了，按铃了，已经打烊了。啊，叉叉，黑橄榄刀切，未指定，刚没有吗？他不要切，哎，好心机啊！所以，我当时不该把那个橄榄丢掉。那个橄榄真的用得到哎，我们丢掉了一个未来式食材哎，白痴哦，太久了吧，现在才出现这个七早八早几百年就可以出现的东西，害我以为我用错了，我就想说为什么它可以放到盒子里，所以它确实真的可以放到盒子里耶，我一直以为那是一个游戏 bug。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印象，当时我不小心把黑橄榄直接放在盒子里，然后就出不来，然后就拿不出来，就只好整盒倒掉。结果他是原来是真的用得到，白痴，谁知道？马扎罗拉气子，白痴哦，就差在有没有跑棒而已，斤斤计较哎，莫名其妙，还我钱哦！客户出钱表示我才是老大。哎，他的黑橄榄也太多了吧，128，好满，全黑。你们是怎样？最近都只想吃橄榄是不是 ？OK， 没问题了，我们的最后一份披萨。哦，好像有烤完了。又解锁鸡翅酱汁。那我们又可以选一堆东西了，牛肝菌，我要葱，夜用葱是什么意思？萝卜，水煮蛋，可是他们鸡蛋到现在还没叫。好了，我们把上面的点整个点下来好了，我也不知道叫些什么了。香蕉 ，banana， 香蕉。这是达美乐披萨吗？还是披萨哈？哎，那个会恶搞的是达美乐还是披萨哈？因为我从来没买过。太酷了，香蕉。